据美国防务博客网站3月28日报道，俄罗斯空天军的安124和图154运输机抵达朝鲜首都平壤。美媒发布了一张现场图，照片显示安124降落在平壤某机场。安124是俄空天军现役最大的重型运输机，最大起飞重量为405吨，最大可携带150吨有效载荷。那么，俄空天安124降落在平壤是在运输什么货物呢？据韩国情报机构披露，安124装载朝鲜制造的弹道导弹，然后飞回俄远东城市弗拉迪沃斯托克。韩国情报机构未披露具体导弹型号，不过在今年1月初，据乌克兰国防部的消息，通过对导弹残骸的分析，他们确认俄罗斯军队已经使用来自朝鲜的火星11战术弹道导弹 KN-23 攻击乌克兰目标。2月22日，据 CNN 报道，冲突军备研究中心 CAR 对据称是今年1月初被用于攻击乌克兰哈尔科夫的朝鲜导弹残骸进行了拆解，发现这枚 KN-23 弹道导弹的残骸上有290个外国零部件，其中 75% 来自美国公司， 12% 来自德国等欧洲公司，此外还有 9% 来自新加坡等亚洲公司。去年9月17日，俄罗斯驻朝鲜大使马采戈拉表示，俄方确实有意向朝鲜提供粮食援助，但朝鲜方面感谢了俄方的好意，并拒绝了俄方的提议。朝鲜方面称，今年他们粮食收成很好，现在并不需要外国人道主义援助。按照最基本的利益交换原则，俄罗斯国土面积广袤，粮食充足，此外还有丰富的能源，而朝鲜经济不发达，但军工产业完善，其中火炮和导弹产量不俗，俄朝可进行一些利益交换，各自获得各自想要的东西。但是朝鲜方面却拒绝俄罗斯提供粮食援助，那朝鲜想要什么利益？今年1月初，朝鲜方面宣布朝韩不再是同宗同源的同族关系，而是彻头彻尾的敌对关系。随后，朝鲜废除朝鲜祖国和平统一委员会、民族经济合作局以及金刚山国际旅游局。上世纪50年代，朝鲜战争之所以爆发，其原因之一是朝鲜得到了苏联的支持。如今，朝鲜方面似乎在通过向俄军递交投名状，以得到俄罗斯的支持，而朝鲜方面接连废除多个机构，并宣布朝韩是敌对关系，似乎是在为武统半岛做前期准备。从当前俄罗斯面临的形势来看，虽然在去年乌军的大反攻后，俄军不仅守住了防线，还接连攻克包括马林卡、阿夫杰耶夫卡在内的重镇，但距离俄罗斯实现解放顿巴斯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当俄罗斯深陷乌战场泥潭的背景下，迫切的需要在某个地区做一个局，迫使美军亲自下场，俄罗斯面临的压力将大大缓解，而东北亚是俄罗斯做局的最理想地区。俄罗斯和朝鲜都在试图撬动东北亚地缘板块，不仅美国和韩国正在日益面临冲突边缘，还有邻近的大国也面临潜在的冲突。对于眼下发生的一切，应该及时采取措施，防止半岛生乱，维持半岛和平稳定，避免历史悲剧重演。